给你们跪。七号晚间，郭喜突然下跪，从高雄到南投跨区助选的他有感而发，要南投乡亲睁大眼睛看清楚。只有马文君那种青菜皱皱的，贪吉贪个爸爸，所以我们大家拜托乡亲们，我求求你们今天。郭喜说我又老又肥，老实说我不是太在乎。对于曾经生儿育女的女人来说，这是人生最大的价值。郭喜是在为蔡明轩助选的场子上失言了，蔡明轩也针对郭喜的不当言论郑重道歉。针对他昨天对于马文君委员他的外表的一个部分，他有失言的部分，我在这边也郑重的向马文君道歉。不过蔡明轩也提醒选民，要检视的是马文君涉及潜舰泄密案是否危害国家安全，选民会放心再让马文君续留国会吗？针对郭喜博士所讲的，你泄露国家机密也获得韩国官方的一个证实，还有你收取回扣的一个部分，那你是不是也要说清楚讲明白？郭喜处心积虑一直想要把我打掉，不断的指控，可是从来没有拿出证据，甚至佣金回扣如果真的有拿，指出哪一件马上查查，不是一枪毙命了吗？蔡明轩说马文君被韩国认证是亲中立委，还疑似在国有农地违法盖庄园，马文君有认真解释过吗？请对手不要借机模糊焦点。对于蔡明轩不断的把郭喜的话当圣旨，我想在这里也鼓励我们民进党的朋友们，在左南要选立委的时候可以票投郭喜。你为什么要做这种危害国家的一个事情，你为什么要做这种让南投人民无法接受的一个事实？请你说清楚讲明白。蔡明轩说请乡亲给机会为南投打拼，他开出来的政见绝对不是随口说，当选后一定会实现，对得起选民附托。南投的部分真的是选到空前激烈，我先请玉慧姐跟我们一起来看昨天。好，我们看到这个蔡明轩他现在要挑战的是马文君，那郭喜前海军顾问跨区来相挺了。哇，昨天这个画面好直接归了来啦，好说拜托南投人要觉醒。郭喜为什么会到这么激动？来，这个玉慧姐来帮我们说明一下。我想我要先帮马文君讲话啊。我想任何就算是郭喜啊，他现在是支持蔡明轩，但是如果说对任何一个女性啊有这种不礼貌的言语，我觉得这都是不对，特别是在公开的场合啊。那你可以指马文君有哪里做错，但是攻击，特别是人身攻击，我觉得这个是不好的。对外表的部分哈，对，我们讲共。那马文君到底有哪里做不对？来，我跟大家讲，我们台湾要国建国造，要国际国造，最大的目的就是要保卫我们台湾。我们从今年的1月1号一直到今天呢，是1月8号，中国天天呢，你不管说是解放军的这个飞机也好，军舰也好，常常来骚扰台湾。现在还有那种放气球那招，每一天放气球在骚扰台湾，它的目的是什么？它就是要希望让台湾人说，哇，有人讲哦，哇，票投民进党的话，那就完蛋了，就会战争跟和平哦。所以呢，我解放军我就配合着这个台湾内部有一些政治人物的想法，他的目的就是要来恐吓台湾人。所以台湾人我们在这个时候当然是心头丢二两后灾哈。有人赵浩康在那边讲，赵浩康说什么拜托中国啊，这一个礼拜哈，这个解放军的飞机不要来。哎，你有本事的话，你应该叫他永远不要来，你就是没本定嘛。啊，这不然你就应该叫他永远不要来。我们在面对中国，今天最大的问题是中国要统一，中国要侵略台湾。我们台湾从来都没有要侵略他们，我们从来也没有要统一他们呢。今天过去也好，中国有朋友来到台湾，我相信我们台湾人也都是非常竭诚的欢迎他们。我们从来没有对中国有任何的敌意，今天对台湾有敌意的是中国。为什么这些人永远骂的就是我们台湾自己人，永远不敢对中国大小声？马文君就是一个例子啦。我们要保卫台湾，我们需要什么？当然有些人我们要保卫台湾，我们要保卫自己的家里面，我们需要装这个防盗器啦，或者是我们要加装保全啦。那现在居然有人跟我们讲说，哦，你都买，你就把家里面的钥匙交给别人，你就把你保全的密码也送给对方，人家爱来你家拿什么东西，人家爱到你家做什么事情，你就随便他。因为你不要跟他争辩，争辩他会生气。你觉得这种话听得下去吗？我们今天
要保卫台湾，我们需要这个飞机，我们需要军舰武力，要保卫台湾。如果中国今天不欺负台湾，中国今天不并吞台湾的话，我们干嘛？我们需要这样子的保卫呢？不需要。今天的问题就在中国。可是你马文君呢？这个每一年哈都在找潜舰国造的麻烦，包括2021年的时候，你提案的是冻结潜舰国造第二阶段的原型舰的筹建，你冻结预算50亿，你决定要把它全部冻结掉。2022年的公务预算，你又提冻结潜舰国造第二阶段的原型舰冻结预算30亿，然后2023年的公务预算，马文君又提冻结潜舰国造第二阶段的原型舰筹建，又冻结5亿，这个不是这个，他不是他，反正他是每个会期，他只要遇到他，他就提案冻结就对了。2024年的公务预算，他又提冻结潜舰国造第二阶段的原型舰筹建，又冻结3亿元，这是马文君呢。这就是他做的好事哈，这都是他做的事情我刚刚已经讲了，我们需要这个潜舰来保卫台湾自己。暗沟哈。五郎哦，希望台湾，我们都不要武装自己，我们都不要保护自己，这个就是马文君。然后马文君还干了什么事呢？再给各位看一下，马文君哈、他过去当立委，有没有为南投争取建设？没看到，南投埔里到目前为止，垃圾山还堆在那里。南投很多的建设，南投的观光发展，马文君一点都不关心。但马文君非常关心国防预算，他在公开预算的部分，他总共删减了1.8亿，冻结这个是12.9亿，有121案。机密预算的部分，他这个处理的部分有14案，总计他删除冻结是135个案子。你那些脚纹呐，只要遇到国防的，你全部都去干扰他。那国防，我再说一次，这是保障我们台湾安全的，你为什么要这样做？然后我再回到上一趴的时候啊，其实你可以看到，选到最后一个礼拜哈，现在蓝白阵营啊，其实已经互咬，已经看到他们这个刚才赵康不是之前讲吗？这个。柯文哲在台北市任内啊，什么事情都没做。他这个什么过去的8年，他在台北市的任内，什么事情都没做。可是我刚刚听舒培讲，哇，他做的事情可多的嘞。特别是这件事情，超乎大的预料。容积率840%，做这个事情他真的有认真在做事啦。他做的是如何来图利财团的事情，如何来图利他自己妈这个的事情啊。然后马文君也是一样啊，他去立法院。有没有为南投乡亲做事？没有，他为他自己做事，他为其他的国家这个要侵略台湾，他来做事，这是让我们台湾我们觉得很受不了的。我要再给各位一个资讯上个礼拜有一支影片叫做《在路上》。那我们现在看到一个礼拜的，就1月1号一直到1月7号，一整个礼拜的统计数字出来了，在 YouTube 上面热门影片第一名。就是那只在路上，那你一定会很好奇，那1到5名是谁？我给各位看一下，第一名就是那个在路上那只片子第二名是勇士妈宝柯文哲片，就因为在路上那只片子一出来以后，柯文哲不是很害怕吗？马上去找柯妈妈来哭一下，跟全天下在讲说，印证他是这个绝世妈宝的那只片子叫妈妈来，我妈妈我来了。这支也很多人看，它是排名第二。柯妈妈在这支有落泪，对，有哭了嘛哈。第三是赵浩康上贺龙夜夜秀，希望这个帮侯友宜拿到年轻人的选票，但年轻人可能搞不清楚到底是谁要代表国民党选总统。第四名是有刺客，是苗博雅的那一支非常精彩的第四名第五名呢是酷大家不知道知不知道有个我们的法国朋友酷，是那他被。这个白银的支持者非常疯狂的攻击的那支片子是排名第五，这是上个礼拜YouTube 的热门排名。所以到现在我给大家看这个数字的原因是你会知道白银柯文哲为什么会这么紧张，他除了拍一支片子以外，那他会疯狂乱咬，然后对于他该回应的问题，比如说840%，他说有证据你们就去告啊，他永远只有这句话了。然后等一下又要讲到哥伦布发现大陆了啦哈。然后这个柯文哲他会非常的紧张，就是因为我们看到了说原来在这场选举里面我们希望的民主是在路上现在还有一支片子
叫投票的重要性，我不晓得今天我有看到是不是这个名字，我有点忘记。他提醒大家，就是为什么我们在2013、2014的时候，那个时候我们要去反服贸，那反服贸是为了什么？现在如果台湾走回啊这个倒退的这个路上倒退路的话，那台湾的未来发展该是如何？大家都应该想一想。这个不管是选总统还是选立委都非常重要哈。台东啊，玉慧姐把马文君哇这些年在立法院做的好事，通通都整理出来了。但姐委员可以来补充啦哈。我先请教一下庭卫，因为马文君针对哇昨天郭喜这样子下跪，哦，他也有在脸书上亏说啊郭喜这样很像勤快等等的。好，那另外呢他自己好，他也有回应，他说根据这个郭喜的指控啊，都是毫无根据的啦，哦，已经涉嫌诽谤，还有意图使人不当选，他也准备要去提告。那检调应该要尽速彻查潜舰案涉及严重的弊端，好，叫检调也叫国防部赶紧去查。来，庭委，我觉得马文君要告，早就应该去告啦，就是一直要将提告，将提告。结果韩国的媒体出来，就是说有某个亲中立委嘛，他本来就变成国际大笑话。我上次来上礼拜也讲过，如果国际上有任何民主国家有这样的国会议员，早就会被人家说是什么某某门、某某门啊，你看潜舰门、韩媒门，可能被讲了以后，自己就会羞愧到辞职了。如果是在日本的话，说七八祖山，如果被大家发现的话，而且你说没有证据吗？他党的国防预算多少次，刚刚玉慧姐都已经当大家复习过了。这样子的立法委员，我真的是求求南投人，我自己妈妈是中了人，我的亲戚都住伯利超屯，拜托你们给民进党的蔡明轩一个机会，而且走快看后不，我相信他绝对不可能去挡国防预算，就算了，挡就算哦，他把国家机密拿给韩国，要让台湾不能用这个可能有军事机密的这个技术，这个不是就是在破坏台湾的这个国防安全吗？到底是都是狗的林木？对，那所以他做这件事情对谁得利？当然是对中国得利。你看中国的共机一直来台，一直来台。赵少康居然就说：“你选前先不要来了。”他不是说你以后都不要来啊，他叫你选前不要来而已，就这礼拜不要来。就这礼拜不要来就好了。你看看国民党是副总统候选人讲这种话，那他的立委做这种事情，你们还要投给他吗？你投给他以后，我们剩下什么？我们台湾如果没有武力，我们没有办法自卫自保的话，我们剩下什么？那共机就是一直来啊。赵少康讲这句话的意思是，他也知道共机一直来。那为什么国民党的立委一直在阻挡这个军舰案呢？那所以我觉得说，马文君，你不要再这么丢脸，说你要去告谁告谁，你就自己辞职，你就应该要退选啊。像你这样的人，你拖累的不是你自己，也不是拖累台湾人而已，你们国民党整个全部都被你拖累了，是不是这样子？所以我觉得马文君真的是，我觉得他还可以出来回应，我觉得他的脸皮真的是有够厚的，还可以这样子讲哦。那话说回来，想要再讲柯文哲，我觉得更气，你知道吗？大家对那容积率都觉得不可思议，不可思议啊！因为他号称他白色力量嘛，结果比侯友宜还可怕哎。但侯友宜当前阵子在提说，他把那个6米到8米宽的路放宽成容积率是从，听清楚，是从200放宽到240，这是一体适用。全部的，如果你是有六米宽的，但是这个金华城这件事情，他没有他就只有否这个沈庆金这个案子而已。把狼是没塞。那你看看柯文哲这个人是怎么样？你看看他提名的是副总统是什么？是什么集团的？是什么财团的？星光集团长公主。然后呢，这个沈庆金也是一个集团。那我再跟大家讲说五大弊案，我还是要帮他复习一下，其中一个叫三创园区，就是郭台铭的案子。当时他说郭台铭说：“哦，你财大气粗哦，我又没有拿你钱，我没有欠你。”不到半年后，三创去让他过，他还夸奖他儿子郭守正这个人不错。后来呢，还跟郭台铭在那里合作，这就是柯文哲的白色力量吗？居然可以，我真的我在新北市我也没看过这种案例，可以从560
提高到840，然后都委会可以让这样的案子过去，然后柯文哲还可以口声声说，那、啊、你去告啊，有证据你就去 啊。那你那个时候五大弊案，你怎么不这么说呢？哦，就是因为你在背后，你在台前面前说郭台铭你这财大气粗，然后后面呢就跟人家握手了，是不是这样子？那现在你对星光集团，你对很多财团是不是也是如同，如果让你选上的话？对啦，你是白色的力量，你对人民都很白色啦，啊，你对财团是什么颜色？你是不是就变成其他的颜色了？哦，当然柯文哲的态度就是有证据就去提告嘛。那至于马文君这边呢，马文君是认为郭喜讲的话通通没有根据，好，他也准备要去提告了。委员，马文君骂郭喜都没有证据啦，那接下来马文君自己讲哦，他说民进党哦，这个执政啊丑闻很多，丢脸丢到国外去，好，而是造件变成偷窃他国的机密，好啊！如果有什么国外友人挺台湾，这都是政治公关出钱去请来的。那马文君讲这些话，欸，到底有没有什么根据啊？委员，首先还是要感谢小芳姐，因为老实讲，我觉得有些基本的价值是固定的，选举的时候不要有任何的负面，尤其人身攻击，尤其是对不同性别的人进行性别攻击，我觉得不管哪个政党都不应该去做这个事情，那再来就是说，讲到马文君部分，马文君他的状况是这样。的确在这前两天的时候，韩联社是有个报道，那报道内容大概是指说这个韩国警方其实有针对有两名在这个大宇船厂里面偷他们这个潜舰设计图，把它外流到不知道印尼还是哪里啊，然后后来卖给台船这样子，但我也很公允的说，目前韩国外交部也有回应，他们回应是他没有针对这个讯息去做承认或否认的动作，他们只说目前没有迹象显示有资料外流，这韩国外交部有回应这样子。那的确马文君也是用韩国的媒体这件事情来讲，就是说他的质疑有他的来源，就是他质疑这个所谓潜舰国造，毕竟整个资料包含马文君那份最质疑的所谓给外交部鉴定那个罗生门那份资料，然后这样也不是说什么他从委员会里面偷出来，那份资料也是他的一个爆料者给他的，他开始寄资料跟录音档等等，那所以这个整个到最后你看发现到了选举前这件事因为进入检方调查了，目前大家的确不知道真相是怎么样，但马文君他讲到这个所谓的这个国外公司，因为现在齁很好玩，就是在选前这一周，我们有超级多国外的媒体齁，国外的这个新闻，然后讲到台湾内部的事情，那马文君为什么那么生气，也的确韩国另外一家 媒体直接给他戴帽子，叫他是亲中立委吧。那这部分他第一时间也出来反应了，他也认为说这样子国外媒体，你说台湾我们自己知道哈，彼此这样子的民众都知道立场的情况之下，其实台湾媒体也不会这样戴帽子的。那你说国外媒体去做这个事情的话，他当然是非常不满意的。那他甚至他有这样提出，但我觉得他觉得那是花钱买来的新闻是吗？我觉得新闻当然有没有下预算，有没有业配，那个他有他的逻辑在，但他这样点出来之后，他也必须讲出他的证据啊，就是说你不能说我听到 hearsay，好，听到有人这样讲，我就把它讲出来。那这样子还是必须提出它比较具体的一个证明哦。我觉得当然也会比较有说服力啊。那最后还是要讲啊，我觉得马文君回应郭喜回应蛮有力啊。郭喜，你还在选举呢，你是这个高雄应该左南区立委吧？你自己毛在算啊，哎呀，加油啦！去在自己选区好好加油啦，跑去南投干嘛？自己选区再努力一点啊。好啦，选情真的是非常的激烈。同样哦，要选立委，那有同样又是这个姓马，我们来看到另外一位。好，曾经呢当过民众党桃园市党部前发言人的这位马志威，他最近也变成舆论的焦点哦。原因是什么？因为他现在被怀疑有可能收中国的钱，有可能涉及这个反渗透法，所以呢被收押禁见。但柯P的回应是什么？柯P回应说啊，那是小咖的，哦，所以小咖的安呢啊，大咖还得了？我们休息一下啦，等一下回来继续来关心。